Hello， 小朋友们，今天我们来拆开凯蒂猫的玩具。你们看，这台是凯蒂猫的自动售货机，我们可以来买瓶饮料喝。你们看，我们买了瓶美味的苹果汁，喝完之后要把空瓶子放进垃圾桶里。这位是小熊波比，波比也可以来买饮料喝。波比买了一瓶美味的红茶，喝完之后要记得放进垃圾桶里。这位是小猪卢比，卢比也可以来买饮料喝。你们看，卢比也买了一瓶红茶，喝完之后空瓶子放进垃圾桶里。这位是小企鹅波鲁鲁，我们可以帮波鲁鲁买饮料喝。哇，帮波鲁鲁买了美味的苹果汁，喝完了空瓶子放进垃圾桶里。这位是小狐狸艾迪，艾迪他也想买饮料喝。嗯，艾迪买了瓶美味的橙汁，艾迪也喝完了，放进垃圾桶里。这位是猪爸爸，我们也帮猪爸爸买瓶饮料。你们看，帮猪爸爸买了瓶美味的苹果汁，猪爸爸喝完之后也要放进垃圾桶里。这位是猪妈妈，可以让猪妈妈来买饮料喝。你们看，这瓶是美味的红茶，猪妈妈喝完之后把瓶子收起来。最后这位是小猪佩奇，佩奇也可以来买饮料喝。嗯，美味的橙汁，给佩奇尝一尝。佩奇喝完之后也要把瓶子收起来。